电影明星界的模仿鬼才，自带模仿滤镜的大张伟模仿起来可谓是超越本人。知道的还真以为是 Papi 酱转行说唱了呢，千万别让沈凌扮女人，不然能把你迷得神魂颠倒。举手投足可谓是1:1还原了，模仿完长发淑女，当然少不了短发烈女。前方有微光，越发亮，一颗心越疼痛，越发烫，越强壮，走去的地方，再次前往，我带着伤，也带着希望。王祖蓝当然也不甘示弱，模仿起了尚雯婕。贾玲跨性别模仿也是惊艳全场，在本尊面前模仿竟然都毫无违和感。到底爱不爱我，爱不爱我，这模仿说不出来哪里像，但又说不出来哪里不像。